过的这样的一个过程。然后而且后来就提出这个废除奴隶制度案，就有一个奇异恩典的电影啊，请大家去看，就是很令人感动啊。他1833年通过，啊通过后的第3年就去世了，就是一生就是做完上帝要他做的事情。所以有时候我们到底一生你到死的时候，你到底有没有想过你做了些什么事情？啊，然后以至于说你可以对上帝就是不会羞愧。好，所以我们刚才讲到海外宣教啊，你知道海外宣教中心从罗马天主教转为伊美教会，然后所以在很多文化不发达的地方宣教相当成功啊。但进到亚洲，像日本、印度、中国都受到很多的抵制，只有在城市。那对中国而言啊，最重要的就是戴德生哈，戴德生成立内地会，因为以前都在海港，那戴德生觉得不行，中国内部还有很多的人，所以他就自己就梳那个辫子头啊，穿那个长袍马褂啊，然后像中国人一样去传。所以这时候就开始面临教会教义和文化冲突的问题，这些我们在最后一堂课的时候会谈。啊，东正教的主要是往北部去传到那个俄国和东欧。所以当时在宣教时候，你可以看到，就基本上都在港口。这边有个果阿，就是我们前面那个照片那个图啊，这是最早荷兰人到的地方啊。然后后来慢慢就有其他的城市，然后这个地方开始经过那个八国联军之后，就虎口通商啊，就开始。各个会就进去了，然后不同的国家进来。好，那最后我要讲的是当时的神学部分的话，也很重要，就是自由派神学挑战。因为当时人强调，当时社会强调以人为中心嘛，那所以说那些有些人就想要拯救教会，他怎么拯救？就是说，那这样我们干脆不要说圣经是独特的哈，我们只要圣经只是宗教的一部分，然后他比较强调人的情感、人的理性哈，强调说这个。基督教在道德上对人有帮助的，好，那这样的话，他就认为说这样可以帮助教会被高层、被那些主流社会所接受啊。但是他就否定圣经的独特性，所以这个当时的教会变成像这个样子。所以说，你知道，如果变成这样子的话，人家就说，那这样我去教会跟没有去教会就没有差了嘛，对不对？那所以那些大教堂为什么现在都没有什么人呢？因为当时的想法就是这样。他说这样没有什么差，那我为什么要去教会？那只是比较好一点点而已。那所以后来就在学术上面来讲的话，他们就开始提出很多不同的想法去质疑圣经的可靠性啊。但是这个一直到20世纪中叶以后呢，才因为圣经考古学资料的发展啊，重新肯定圣经的历史性。所以为什么知道？等于说教会被这些学术界打败，从18世纪到20世纪这200年之间呢，就几乎无力反击，就是因为以前都觉得圣经无误嘛，就这样啊。那但是他们就提出，你看圣经这个地方可能不是耶稣讲的，然后那个地方可能不是摩西写的，然后你提不出反证。那所以说，对哑巴吃黄连，那就只好到别的地方去讲。然后你不想听，我就到别的地方去讲。然后直到20世纪中期的时候，因为考古学的发展，以色列地方的一些考古出现，重新肯定圣经的历史性。那这样的话，让这些教会重新回到学术界，要不然以前教会是跟学术界分开来的，懂吗？然后才重新回到学术界，然后开始有力量来影响这个学术界的事。所以这当时就提出很多一些想法，这些都是当时很有名的神学家这个。我们现在没有办法一一的说，那其中有一个，我想大家一定听过，就史怀哲。好，这很难想象啊，史怀哲是，所以你不要以为这些是坏人啊，这些不是坏人，这些是认为他的道德良知和上帝帮助他做一些很有意义的事情。只不过他觉得基督教只是信仰的一种，还有很多东方宗教，因为他们当时传到就是很多东方的东西到欧洲来嘛。那中国这么几千年，那这怎么可能上帝都不会救他们呢？对不对？所以可见他们有他们自己的宗教信仰，我们有我们的宗教信仰没有关系啊。所以这样的话就妥协了，变得相对化了啊。所以就知道说，但史怀哲本身就是谈到历史的耶稣跟信仰中的基督，也许有所不同啊。所以这是他同时有4个博士啊，厉害的哈，神学博士、哲学博士、音乐博士还有医学博士啊，然后去奉献，所以不要小看这些人。所以这个后面只有讲说，如果这样的话，我们就会了解说，以圣经解释来讲的话，至少有在这5种派别。那我们现在一般传统，我们基督教的话就强调字义派，就强调说字面的意思就是上帝所启示的内容，但是比较属灵的一些就会比较强调灵修啊，就是比较对里面的造就。然后天主教的话就比较强调没有单一意义，有很多多重的意思。那所以说这上面呢，你可以我基本上认为说这个为主，但是这前后2个是可以接受。那另外这个是所谓新正统派。是对自由派的一个反动啊，那自由派基本上是什么？他认为说经文只是宗教经验的一种而已，他只是强调宗教情感，
破除迷信啊，所以说他并不是为了要得到什么属灵上的启示，他觉得那些并不是真正重点啊。所以最后结论就是，当时的这个教会啊，你就会发现就非常的混乱啊。那当然信仰上出现敬虔主义、新教徒，但是神学上也出现自由派主义，然后但是整个外在的环境呢，就是非常的扩张的啊，就帝国主义向外侵略，然后人文主义的高举，社会非常富裕，所以当时的教会是相当于是等于说是受无形中的逼迫，虽然不是有形的逼迫，但是无形中文化上的倒退，所以造成我们现在的教会很多的样子，在当时还是同样的反应来出现。那只是说看我们有没有足够的信仰的高度来改变这个事情。就简单来讲，转变时期的教会呢，宣教是全球化的，但很注重怜悯，但是却和社会的发展有脱节。你听说教会对社会影响力越来越少。好，所以本周作业基本上是这样。那请大家找一下这几位我应该把英文列上去，这样比较好找。那他们到底有哪些理念？你会看到很多，而且他们有些生平都很精彩的，因为他是比较近代的人嘛，所以他讲的比较详细。也许大家可以去看一看，然后就发现很多东西就是我们现在所学习到的。然后另外呢，大家可以思考这个问题。你看欧陆在进行宗教改革的时候，地理大发现；然后约翰威斯理在复兴英国教会的时候，工业革命已经开始，启蒙运动如火如荼展开。我还没讲19世纪，19世纪的话我就留到下一次讲。19世纪的时候，那个达尔文进化论也开始出现了，对不对？然后那这样的话，这个教会到底怎么面对这些东西呢？那我们到底是不是需要跟上时代，还是说我们应该反而更强调本来的东西？这两个中间有没有办法能够有一个衔接？大家可以思考这个问题。那了解这个问题的时候，就会了解我们现在教会的处境和这些情况是很类似的，但是不同的背景。那当然，这个不见得是我们可以很简单回答的，但是也许我们看教会历史，就会能看到我们自己现在教会的样子。好，到目前有什么问题？好，如果有问题或愿意分享的话，也请大家可以下课的时候用 LINE 或 email 来讨论啊。好，那我们一起做个简单的祷告。现在天父上帝，在孩子在你面前，谢谢你有怜悯，让我们今天有机会来反省这一段时期教会的发展。虽然时间是短短的几百年，但是有翻天覆地的影响，让我们看到这整个世界已经从原来以欧洲为中心，变成全球化的时代。但是我们也看到过去的教会在这个历史上面，也为了很多的事情在争论，然后在互相的牵制，但是我们却忽略这个世界上的一些改变。主啊，求你帮助我们，让我们知道怎么样来面对这个情形。在现在21世纪更剧烈变化的时代当中，我们能够从过去的历史当中学习一些教训，能够得到一些启发。也希望主你借圣灵继续来帮助我们，让我们能够在面对这个社会和这些人性的信仰需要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知道怎么来回应他们，然后能够在我们自己的时代里面，能够做主自己中心的见证。求主你赐怜悯，让我们能够在教会历史的课程当中，能够学习到一些对我们自己的怜悯，对我们自己的教会生活，还有对我们自己的未来的人生的规划，都能有不同的提醒。谢谢主的怜悯，这样祷告感谢靠耶稣。